买了车以后你就买了这套房，对不对？是这个时间顺序是这样吗？是的。好，他所以他说了一句话，是因为你觉得他买车你不平衡了，你就去买一套房？那不是，百分之百不是。我为什么会在中山买房子，是因为他学那驾照的时候，他说教练问他为什么买房买到我们那里。那我请问你，你为什么不跟人家说这个钱是我老婆出的？你那个时候没意见呢、啊、那你老是在我面前说，我就为了顾你的感受，中山买一套，等你心里平衡一点，也是属于婚后财产嘛，是不是？后来他说他为了你在中山买那个房子，虽然还是写他的名字，但是是为了你。我不觉得他是为我考虑。你并不这么认为。哦，那个时候我不同意买的。一个买车不写妻子的名字，一个买房不写丈夫的名字，双方是否都对对方有所提防呢？王女士给出了答案，那就是两人没有共同的孩子。原来王女士一直有个遗憾，她当初也是为此离的婚。我前夫是生育能力没有的，为了这个离婚的。我们是你是想要孩子的是吗？是的。跟何先生结婚后，王女士最大的心愿便是生个孩子，不曾想造化弄人，王女士未能如愿以偿。后来跟他在一起几年了，才知道发现自己想要孩子也很困难了，出去求医一直都没有结果。事已至此，王女士决定面对现实，没想到她意外发现丈夫竟有了二心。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，本栏目由豪氏首席特约播出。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，每日坚果每日营养一瓶搞定，金牌调解指定健康饮品君瑶六种坚果。节目继续。我就看到他手机上啊，看到了一个女的抱着他女儿，他说他是要找男朋友，要往老公那方向去的。他说可以啊，考虑一下，我是单身现在。看到以后我真的很生气，我当时也没跟他说，我就拍照拍起来了，我就跟我一个很好的朋友看，我那些朋友都跟我打抱不平。他说你老公真的身在福中不知福，他那时候也说改。后来就发现他躺在床上玩手机，又叫到那个女的发个定位过来，发那个酒店的定位，那里汇合，那个女的叫他发个路费过去。你看到了这些对话？是的。还有经常一上床睡觉，我躺在这边他就躺在那边，就一直在玩手机。我有时候故意起来掀下被子或者干嘛，真的他就马上点返回键，每次都是这样子。你要是没鬼的话会这样子吗？过中山的时候我才用智能手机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点了一下都点得出来。你这个解释说不通啊。不是点出来的，是专程找这个的。如果你说我是点出来的，哦，我看了一下可以，但他看到的是你在跟别人对话呀，聊天，跟人家聊天。现在有些点了是有些聊一下天，没有上过网，再上一下网就好奇的心嘛，找备胎呗。还记得他我都删掉了，一共那些三次。他这个人很敏感呢、为什么会发生三次呢？现在还好奇吗？没有了，找一个没有了。我知道我那样玩确实是不对的。所以我最后一次发生在什么时候？去年。你自己写的保证书还不记得吧？我为什么写了几次做不到？像初言一样，从我们认识到现在一直都没借过，总是借口多多。